看到一个我的同行在这儿拍视频，一个老外的同行。佛罗里达今天又恢复到了20多度的温度，所以说今天到这儿啊，再到海边来，然后转一转，顺便游泳。哎，我也准备来海边加强一下体育运动，顺便呢，你知道吧，散散步。今天特意开了40多分钟车过来。啊！我把我的这个东西的搁岸上，有无人机，有证件，有驾照，有这那的，啊，希望不会被这岸上的小小之辈给偷了，应该没事。我现在就准备下水了，啊，穿着这个衣服给大家下水啊，因为之前我拍了一段，人没穿衣服怕不过审，哈哈。虽然说游泳啊，但也不能不穿衣服啊。虽然说这可能会增加危险性。但是无所谓啊，纯爷们儿敢往海里跳，现在只有20多度啊，现在就走着。我在一步一步的往里走，哇，好冰凉啊，这水啊！老外都敢下水，咱也敢。哇塞！我哦 ，shit！哦，哦靠！哇，我一手握着，我这浪已经比我高了啊！看远处，这浪我感觉得有2米吧。哇 shit！ 我靠，浑身都湿了！哇，退！啊！大家看看远处的城市，其实水里还更好，岸上反而有点冷。看。根本就不怕，我跟你讲，这算啥？不就下个水吗？是不是？这都不要紧。我靠！哇，差点掉水里了。Oh shit！ 后来啊，我为了拍摄的更清晰，就直接在沙滩上找了一个在这晒太阳的人。然后让他们帮我拿着摄像机，然后以第一人称的角度，然后拍我，然后我就义无反顾的啊，穿着衣服朝海里冲了过去，啊，可见啊，这个海水其实浪还是挺大的，因为几回合嘛，我身上当时就已经没劲儿了。我当时为了不喝海水，大家知道迎着海浪走是没有用的，你要么就跳起来，要么就是浮起来，要么你就是游泳从下面这样游过去。然后是没有事儿的，不然的话你都会非常非常的麻烦，因为那样子的话你就会喝水嘛，而且海水你喝多了以后非常咸，就会非常的口渴，就非常的难受啊。大家看我的头在水里啊一上一下的不容易啊，当时，而且佛州这个海滩啊是全世界鲨鱼攻击最多的海滩啊，而且就是我现在所在的这个海滩，而且它的这个海浪也特别的大。就是这种海浪，其实在一般的这个海滩中间算相当大的了，啊，差不多有2米多高吧。因为那个海滩啊打过来的时候，我基本上试了一下就算很高。后来呢，我就干脆由于衣服太碍事儿了嘛，然后我就干脆把衣服脱了，然后我就进去了。因为这个时候呢，已经不再害怕，然后这个拍到了嘛，因为已经离得太远了。然后我就在这个整个海水里沉浮啊。整个的由于浪特别大，然后我就在整个海里游来游去，但是由于我手头没有救生设备啊，我不敢离得太远，因为这个浪当时实在是太大了。然后你看看这个浪多大，基本上比我还要高很多这个浪。
然后反正有2米至少，然后整个的这个浪把我就卷的一上一下的，但是我还是坚持在海里游泳啊，毕竟是减肥嘛，对不对？然后也不能食言，不能丢人啊。后来呢，由于长期的跟海浪做搏斗，到后面我都感觉有点虚脱了，你知道吧？在海里游泳，因为你要顺着那个海浪游嘛，所以说越往后面，然后身体越发虚，就是手脚觉得越酸。后来第2次下水这受不了了啊，然后最后还是把衣服套上，你知道吧？然后从海里走回来了。我靠，这个真的是挺不容易的。然后我后来回家开车，一路上我是穿着个大裤衩子，然后完事儿了，然后纯光着膀子开车，因为我车上一直备的都有浴巾什么的嘛，平时也不是浴巾就是一毛巾吧，所以说我能随时这么搞啊。然后其实今天下午还挺有意思的，然后很久没玩水了，玩了玩水。因为嘛是吧，马上我就要启程赶往墨西哥去做手术啊，来这儿先练练胆，可以把自己的身体可能练得更健壮一些，然后这样的话也更方便我下面的行程。哎呀妈呀，我告诉你们讲啊，为了给你们拍这个，一会儿我不拍以后我还得光着身子下去游会儿呢，因为我给你们拍这个呀简直太累了，因为这个东西太贴身太沉了，你知道吗？下海以后我感觉光想被那个海浪给带下去，但是还行啊，我估计我跑到了差不多有2-3米深的地方就已经能没顶了。然后我就在里面游，你知道吧，然后扑进去游，然后所以说啊，这个我还是停下来海边了，但由于这个太沉，我不敢往太深的地方去啊，你知道吧，所以说我就没有多拍啊，今天啊就跟让大家看一看啊，然后在这个地方反正是游泳带减肥吧，你知道吧，游泳带减肥吧，当然还没做手术呢啊，手术要到4天后去做，你知道吧，然后我就顺便先来海边啊，就熟悉一下环境，因为那边呢游完泳可能3-4个月都至少都不能下水啊，就比较麻烦啊，所以说啊，现在这个先来跟大家先拍一下啊，让大家顺便看一下。而且我刚才找了半天，因为我专门远离人群嘛，人群都在这边或者这边，所以说我离人群特别远，找了半天才找一路人，求了他半天啊，才帮我就是给我拍了一段我下海的照片。我靠，真是太不容易了，太不容易了！哇哦，这老外真疯，我回头也应该弄个这玩意儿，太棒了！哦，人与大自然决力啊！这东西应该挺好玩，这东西应该挺好，这要不小心感觉要刮到海上去，十死无生了，是不是？说实在的，以后有钱了，真应该弄一台这玩意儿。这项运动很贵啊，看看老外的钱都花在哪儿了。刚才这个小哥哥跟我说啊，就这个他的这个风帆他不知道多少钱啊，然后但是他的这个光帆板差不多就好几千刀，然后他说反正很贵很贵很贵，他这一套装备，还有他身上穿的那一套啊，你知道吧？啊，看到一个人近距离准备弄。So bro, how much for that? How much for that? Like $2,000? For 3,000? So you're probably like 4,000 to 6,000 to get into it. Oh damn! Yeah, there's a good like used market now though. So you're probably Does look like very cool. You can get it a little cheaper. Wow, that's amazing. 我跟踪拍摄这个小哥是如何入海的。啊，我还没见过这个船是怎么入海的，光见过在海上的。哎，我也想整一套这个，真的。
我感觉没有几千刀吧，他应该说几百刀。我觉得这东西真有几千刀吗？因为你在美国真的，你买一条二手的马达的那种游船也就1万块钱，你这东西能值好几千刀？它这个怎么飞起来？我特别想知道。这个怎么飞起来？我特别想知道。它不应该是飞起来再下去吗？哦，那真的挺不容易上去的。还没上，这出什么危险？海那边风确实也很大，海里面。那个人已经准备好了，好几个人，那个人已经下来了。你看，这个人已经下来了。这个人没下，这个人已经玩完了。下面是那个小哥。哎，风起了。他还得往更深处走过去。他先趴到这个船上。先趴到船上，游到深海，然后完事儿了再放飞，应该是这样。好，已经站起来了。那这个运动需要平衡感很好啊。但是在海里这样特别吃体力，因为海浪特别大。你像我这么大块进去卷2下我就没劲儿了。哥们儿已经加油啊，小哥，飞起来要，还是起不来。它这个运动我感觉飞起来特别难，它只要飞起来，后续就很好做了。哎，又尝试进入深海，这次好像应该可以了，我感觉。这个小哥已经多少个来回了，这体力也太棒了。说句实话，就你一直拉着这个风帆，就挺费体力的，我觉得。这已经有1个多小时了吧，都没停呢。那个小哥到现在还没飞起来呢。长得挺帅的小鲜肉。小鲜肉最终还是没有飞起来，不如这几个老炮儿。这老炮儿都玩完回来了。小鲜肉还是没飞起来，估计他要换一个地点，我就不跟踪拍摄了。